每次分享信息之前，我总是要跟大家分享个笑话，让大家轻松一下。有一位牧师来到一个病重的老人面前，跟他说：“你有什么话要对上帝说？”这个病重的老人很想说话来，但是说不出任何一句话来，脸上露出非常痛苦的表情。牧师说：“你既然不能说，用写的好。”牧师就拿一支笔跟一张纸，叫他写下来。这个老人写了几句以后就过世了。过世之后，家人很好奇，问牧师说：“牧师啊，我的这个家人到底是在纸上写了什么？”牧师念了一下说：“该死的牧师踩着我的呼吸的管。”好，记起了圣经，我们一起来宣告上帝的应许。我是有价值的，我是可爱的，我是被接纳的，我是被饶恕的，我是有能力的，我是蒙受祝福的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并不是缺乏。神若帮助我们，谁能抵挡我们呢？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再一次认真的说，我是有价值的，我是可爱的，我是被接纳的，我是被饶恕的，我是有能力的，我是蒙受祝福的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并不是缺乏。神若帮助我们，谁能抵挡我们呢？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愿神的应许临到我们每个人身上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，不受感觉操控。我们很容易受我们的感觉所操控，我们感觉怎么样，我们的行动就怎么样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感觉是不可靠的。有人说，一件事情在同样的30天里面，可以有1000种不同的感觉。因此，我们不要依赖感觉。有时候感觉会让我们有活力，我们感觉好的时候，我们感觉兴奋的时候，让我们尽力做事情。但感觉不一定是对的，特别是负面的感觉，你不要受负面的感觉所操控。感觉是什么？感觉是你身体不自然的反应，因着对外面的刺激，不管是心里面的刺激，或是看到世界的刺激所产生的不自觉的反应，那就是感觉。所以感觉既然是不自觉的反应，那就是没有对错。有时候你感觉好，有时候你感觉不好，有时候你感觉先生爱你，有时候你感觉不到先生的爱，有时候你感觉今天心情很好，即使下雨天，你仍然怀着一个期待的心。有时候是即使太阳很大，你仍然感觉不好，你心情不好。所以感觉变来变去，没有对错，重要的是你如何反应你的感觉，你如何掌控你的感觉，而不是被感觉所掌控。有时候别人冒犯我们了，我们讲破口而骂，那是我们不自然的反应。我们感觉不好，我们感觉被骗了，我们感觉被欺负了，因此我们不自觉的就要反击回去，那是我们对感觉的反应。有时候我们生病了，我们想说病这么严重，医生都说我病入膏肓了，没有希望了。我们感觉到我们的人生即将进入终点，我们感觉到想放弃，那是一种感觉。但感觉不代表真理，感觉也许是事实，但事实不代表真理。今天我要鼓励大家，不要被感觉所操控，而是定睛于真理，而是思考真理，思想神的话，那就是真理。你的感觉也许是你的婚姻面临瓶颈了，你所爱的人离开你了，那是事实；你所爱的人不爱你的，那是事实。但事实不代表真理。事实是你所爱的人抛弃你了，不爱你了。但是真理是，即使你爱的人离开你，神仍然在一生有美好的计划。神不会让你白白的受苦，神不会让你独自承担那痛苦，神必定再次翻转你的生命，那是真理。如果你定睛于事实或是感觉，你的反应会往一个方向；但是相反的，你定睛于真理，你的反应就会不一样。所以人生的旅途当中，如果你要经历上帝的恩典、上帝的祝福，上帝为你铺平崎岖的道路，上帝为你征战，你需要把你的眼光放在真理，你要信靠真理，而不是信靠你的感觉。感觉变来变去，没有对错，但感觉不代表真理，感觉不能让你经历上帝的恩典。很多人之所以错失上帝的恩典，错失上帝的恩惠，那是因为他们太凭感觉了。感觉好就来教会，感觉不好就离开神了。今天早上起来感觉心情好，就对家人好一点；今天感觉不好就发脾气，脸就有怒气，那是被感觉所操控的人。这样的人，圣经说不能得到神的喜欢，而且属肉体的人不能得神的喜欢。既然你不能得到神的喜欢，你就会错过神的祝福。属肉体的人就是凭感觉的人，经常喂养自己感觉的人，
我现在感觉好我就做，感觉不好我就不做，不负责任，没有定睛在真理上面，那属肉体的人。圣经说，心中自恃的便是愚昧人，凭智慧行事的必蒙拯救。心中自以为是，就是凭感觉，什么事情都凭感觉。我感觉要怎么做，我就怎么做；我感觉要离开就离开，我不负责任；我感觉想做就做，我感觉不好不想做的时候，我就没有任何行动。圣经说这样是愚昧的人，就凭智慧行事。智慧就是有聪明而且做对的选择，叫做智慧的人。做对的选择的人，他们必能拯救。拯救的是意思就是过得自由，过得丰富的生命，蒙受神祝福的人，那就是必能拯救的人。所以人生旅途当中，你总是要学习成为有智慧的人，不受感觉所操控，定睛在上帝的应许，定睛在真理。神怎么说？上帝的应许怎么说？圣经怎么说？我按照遵行圣经的话去做，这样的话你必定蒙福。上个礼拜我回到台湾去，因为我妈妈89岁的生日，所以我礼拜四早上到台北，然后礼拜天下午我就回来了。我坐的是下午5点的飞机。那一天中午是礼拜天，在台湾礼拜天，这边是礼拜天、礼拜一早上。我坐的是下午5点的飞机，但是中午的时候我又跟我们家人吃饭，因为好不容易回去一趟，1年回去1次。然后我哥哥、我弟弟、我姐姐他们家人在吃午餐，吃着吃着吃到2点。我是5点的飞机，我一定至少3点之前要到机场，不然的话大概赶不上飞机。我们吃着吃着，聊着聊着，不知不觉就到了2点了。我才意识到说已经2点了，赶快回我哥哥家收拾行李，然后叫了计程车就到机场去了。我知道我大概有1个小时的时间要到机场，然后经过检查行李，我有好几个行李要带回来，然后通关。希望在3点之前到，那可以有1个多小时的时间，可以做处理这些关卡的事情，然后可以顺利的坐上飞机。坐上计程车的时候，2点，我在心里面跟神说：“神啊，感觉真的很不好，这样好像不可能赶上这个飞机，时间那么匆促。”突然间，我觉得神在跟我说：“你不要受感觉所操控。”感觉是你可能赶不上飞机，真理是只要神凡事都能，只要你信靠我，我可以让飞机停开，我可以让飞机延迟开，我有各种方法可以让你可以即使时间不够也可以上飞机。因此一路上我在感谢上帝的良善，默想他的话语，在人不能，在神凡事都能。一人说虽有苦难，上帝救我脱离凶恶等等，这样不断的宣告。最终于3点之前，我到了桃园机场，就下了计程车，行李拿下去，就是。check in 我排很多人，终于排到我。那个小姐看看我的护照，就拿一张登机证给我，我很高兴，急着就赶快到到那个入关口的地方，要经过2道关卡的那个警察或者那些海关，真的要核对你的护照跟身份等等。我终于好不容易排到第1个那个关卡的时候，这个人看看我的护照，看看我的登机证，跟我讲说：“先生，你护照的名字跟你登记证的名字是不一样的。”我根本没有察觉到，我看一下，对呀，是我太太的名字，因为我太太跟我一起回去，所以电脑上有我们2个人的名字。但是因为我先回来，我太太还没有回来，所以他在打电脑的时候误打了我太太的名字在我的登记证上面，那个人不让我进去。他说：“你的护照跟你的登记卡是不一样名字，我不能让你进去。你要回到华航的柜台，再次的叫他打一张正确的登机证。”我想，哇，时间已经很晚了，再回家排一次，要到什么时候？感觉真的很不好，真的很有情绪，很想回去的时候骂一骂那个柜台：“你真弄糊涂！我这种赶时间，你怎么把我弄错了？你真的是，哎呀，不应该！万一我赶不上飞机怎么样？”神再次的跟我讲说：“不要凭你的感觉。”不要凭你的情绪而行动，你要信靠我，定睛在真理。真理是在神那难成的事，飞机怎么拦得住上帝的作为呢？因此，我开始改变我的心情，就回到柜台跟小姐说：“小姐，对不起，这个登记证的名字不是我的名字。”小姐查一查：“哦，对不起，很不好意思，是你太太的名字，我帮你改了。”他就这样讲了一句，就帮我改了。他没有想到我还要再回去排一次，我可能因此而错过了飞机的时间。但我仍然在那个线上感谢神啊，谢谢你！一人虽多有苦难，你最后救我脱离凶恶。我是信靠你的人，你会救我脱离这样的不是苦难，是困难，这样让我可以登上飞机。终于我又回到第1个关卡要进去的时候，
那个海关的人员看到我又回来跟我讲说，哦好，这次名字对，你可以进去了。突然间，他跟旁边一个人讲说，你带这个人从那边过去。我吓一跳，我想说我做错了什么？我是有犯罪吗？有记录吗？怎么把我带到旁边去？而且旁边那个走道空空的，一个人都没有，只看到前面有好几个人穿着西装笔挺的，2、3个人在那里等。我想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把我带到那个地方去？没想到，当我排在那几个人后面的时候，那几个人更不用检查就直接进去了，不用像好几百人在旁边排队一样，我就站他的后面。然后那些人进去之后，轮到我不知道怎么办，我就走过去。那个小姐跟我讲说：“你是 APEC 人吗？”我说：“什么 APEC？ 我有2个 pack， 我没有 APEC。”他说我有2个 pack 在，他说 APEC， 我说什么叫 APEC？ 他 APEC。哦，原来我知道亚太经合会叫 APEC， 你知道吗？Asian Pacific 什么 Economic 什么东西？原来亚太经合会在亚洲不知道哪个国家要举行，连奥巴马总统都要去了。那因为有一些官员要去参加这个经合会，有一些官员也要登基，所以他们特别开了一个通道给这些官员，都不用任何的检查，就可以直接过去了。当他问我说有没有是不是 APEC 的时候，我说我有2个 pack， 他听不懂我讲什么，那好让你过去了，我是要直接就过去了。我花不到1分钟时间，我就直接过去了。过去我想到神啊，你真好，神啊，还好我没有让我的情绪掌管我没有受我的情绪所操控。我知道情绪感觉不等于真理，我知道真理是你在沙漠中开江河，你在旷野中开道路，你爱你的百姓，任何信靠你的人一样好处都不缺，你不会让任何信靠你的人羞愧的，那是真理。因此我把我的眼光定睛在真理，定睛在神的恩典，神的信实，神的应许，以至于我经历了神的作为，以至于我看到神向我施恩，以至于我看到不可能成为可能，以至于我很顺利的就搭上了飞机。弟兄姐妹，我要告诉你，当你不受你的感觉控制的时候，当你定睛于神的信实跟真理的时候，神必定彰显他自己，他必定向你施恩，他必定为你征战，你必定看到前所未有的作为。让我们不要因为被我们的情绪所掌控，我蒙受了，我失去了神的祝福，而失去了神的恩典。让我们成为一个掌控自己情绪的人，让我们成为一个可以按照真理而行的人，让我们成为一个每一次有事情发生的时候，当我们感觉不对的时候，特别是负面感觉的时候，我们想一想神怎么说，神会怎么做，神的应许在哪里。当你定睛在神的应许、神的全能、神的信实的时候，你必定经历神了，你必定看到神出手了，你必定看到那崎岖的道路被铺平了，你必定看到不可能成为可能，你的日子会更加的精神。在生命中每时每刻，不一定是只是礼拜天来到教会，或是参加聚会、参加祷告会的时候，我们才邀请神介入我们的生命。我们要时时刻刻的、24小时的、时时刻刻的思想到神。邀请神进入我们的生命当中。很多时候，神是我们礼拜天的神，我们就礼拜天来教会的时候，相信神，求神来帮助我们。我们出了教堂，我们就把神放在一边了。我们不只是在期待神在我们生命当中有任何的作为，特别是小的事情，我们想说这个不属灵，我停车，神会管这样的事吗？我去超级市场买东西，神会管这样的事吗？因此，我们就不把神包括在我们生命当中了。我们就不邀请神介入我们的生命当中了。我们应该每时每刻、随时随地的，如同圣经所说的，认定他。我们要经常认定他，思想到他。圣经说，这样人就有福了。如同圣经所说的，西来耶和华律法作为思想，这人就没有变化。Thank you. 但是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开始进行。圣经说到为期待耶和华律法，昼夜思想，这人便有福。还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，按时结果子，叶子也不枯干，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。我们要昼夜，这个不是说24小时对他的地方祷告，而是随时随刻
你开车的时候，你聚会的时候，你买东西的时候，你在办公室的时候，要思想神的作为，神的应许，这样的话，你就会成为有福的人。即使干旱的时候，你的叶子不会枯干，代表不景气的时候，你不会因此受到影响。即使别人认为不可能，你不会因此不可能。那是神的应许，所以我要昼夜思想神的话。也许我们读圣经的时候，你不懂圣经的话，也许你看圣经的时候没有什么感觉，没有什么感动，但是你仍然记住上帝所说的话。时间到了，上帝就通过他的话跟你说话。一个年轻人在12岁的时候，他从来没有到过教会，他父母也不相信上帝。有一年的暑假，他的朋友参加一个教会举办的夏令营，他因为朋友都要去参加夏令营，还有在那个地区他也只有朋友，就跟他的同学去参加夏令营。到夏令营的时候，他进入那个聚会的地方，看到一个很大的奖杯在那个地方，他就问旁边的人说：“哎，这个奖杯是做什么的？”他们跟他讲说，这个奖杯是在这3天的聚会里面，谁可以记住最多的上帝圣经的话，就得到这个奖杯。所以男孩子一直很喜欢比赛，一直很喜欢争胜，一直很喜欢什么事他都出头，他都赢得第1名。因此他就告诉自己，这3天我要好好背圣经的经节，我一定要拿到这个奖杯。他们给每一个小孩子4个圣经的经节，看最后一天谁背的最多，最多那个人就得到这个奖杯。他因为要得到那个奖杯，他就在山里面时时刻刻背这个圣经的经节。终于最后一天的时候，考试的时候，有一些人背了5节，有人背了10节，有人背了20节，最后人背了30节。就这个孩子50节都背得清清楚楚，一字都不漏。他终于得到这个奖杯。回去之后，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，也不在教会去了，也忘了上帝这圣经的经节，再去任何的圣经的研读等等都没有。他上了高中，上了大学，他身体很壮，他成为大学的明星的足球球员，后来成为美式足球的明星球员。就让他非常出名，就让他非常在足球队非常想成功的时候，有一天他在打球的时候突然间倒下去，紧急的被送到医院去。当他稍微有意识醒过来的时候，发现身体插满了各式各样的管子，管的旁边都是机器在叮叮当当的。他隐约的听到医生跟他的爸爸说：“你的孩子没有希望。”他心脏完全坏掉了，除非在24小时以内有人把心脏捐给他，他才可能活过。他隐约的听到了旁边的医生跟他父亲的对话，他内心里面知道他将不久离世，没有希望。谁可能在24小时之内捐一个心脏给他，让他可以活命？肾脏还可以捐一个出来，但是唯有死人的心脏才可以完全的捐出来，心脏不能捐半。因此，他笃定他大概。我宣教才有。我还在听他大概不久的事，就那时候他感觉非常的绝望，他的情绪告诉他没有希望，他的情绪告诉他你将不久为人死，他的情绪告诉他你将在22岁就离开人间，他非常的沮丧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间，他在12岁的时候所背的那几节圣经的经节浮现在他脑中，他突然感受到上帝在对他说话。那个经节这样讲：你虽然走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我必与你同在，我的杖，我的竿，我安慰着你。我是你的牧者，我必供你一切的需要。义人虽有苦难，上帝必定救你脱离一切的凶恶。他突然让那些圣经的经节出现在他脑中，那些圣经的经节不仅出现在他脑中，他开始变得渐渐相信。以前他不相信有上帝，因为他一切都很顺利，他非常的成功，他相信自己。那一刻他知道他不能救自己，那一刻他知道生命是那么的脆弱，因此他凭着信心相信有上帝。当那些圣经的经节出现的时候，他跟上帝说：“上帝啊，我真的相信有你，不然怎么这些圣经的经节出在我的脑中呢？虽然是我10年前12岁的时候所背的，为了得到奖牌所背的圣经节，那现在怎么会出现？一定是有上帝，一定是在你对我说话。他就凭着信心相信，并且宣告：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我的日子如何，我的力量就如何。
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现在走不死荫的幽谷，我不怕遭害。他不断的宣告，并且相信。很奇迹似的，他不仅活过一天，他不仅活过1个礼拜，他活过了1个月，他活过1年，到现在40几岁仍然健康活着。他没有让他的情绪、让他的失望感动他的思想，他在那一刻让神的话不断的充满他的思想，他不断的宣告上帝的应许、上帝的全能、上帝的医治、上帝的可能，以至于他经历了上帝的恩典。今天我要鼓励我们每一个人，经常把神的话深印在你脑中。当你读圣经的时候，也许你不明白这个什么意思，但是仍然把它记在你的脑中。需要的时候，神必定用他的话跟你说话了；需要的时候，神必定用他的话让你知道，他没有忘记你，他要透过的话行神迹，他要透过他的话为你征战，彰显他的作为。所以我们要不断的经常让神的话在我们生命当中，在我们脑中。你如果从来没有记神的话，你如果从来没有读圣经，神怎么跟你说话？神要跟你说话，也不知道怎么跟你说话。其实神跟你说话，你也不知道那是神在对你说话。让我们每个人成为有很多圣经的话在我们脑中。时候到了，神必定成就，按照他的应许。不要凭着感觉，凭着定睛于神的应许；不要凭着你的情绪而反应，而是凭着真理而行事为人。有别人得罪你的时候，你可以反击，你可以相信神的应许，你也可以定睛在神的应许，神必定为你身边饶恕他们。不要再每天活在报仇的苦毒当中。如果有不公平的事情发生，不要批评回去，相信神必定让那些原本要让你跌倒的事情，转到成为对你有帮助。我们要这样的信心，定睛于真理，不要信靠自己的感觉，感觉时好时坏，感觉没有对错，但是感觉不能成就神的事，感觉不能成就神的恩典，感觉不能让我们测神的祝福。但是我们每一个人不要被感觉所操控，而定睛于神的应许。我相信，如果你这样做的，你就如同圣经说的，我是葡萄树，你们是枝子，藏在我里面的，我也藏在你们里面。这人就多结果子，你的生命会结很多果子，因为你连接于上帝的应许，你定睛于上帝的话语，你相信、接受上帝的信实、上帝救恩，因此祝我们每个人会。唯有你鉴察我，唯有你认识我。我需要你在我的生命当中，成为我的力量，成为我的引导。主，求你保守我的心，我的意念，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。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我心，走路上的光，成为我脚前的灯。主，求你坚固我信心，我的力量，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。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求你带领我，使我不会再退缩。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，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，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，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
让我的神能学你的样式。